任务日着给宝宝吃药做雾化了，1天2次，每天都要做啊。乖，好吧。好乖哦。做雾化。把宝宝带到外面来做雾化呀，把他的工具准备好。昨天宝宝做雾化，哭得声嘶力竭呀，真的很伤心。不知道今天能不能接受雾化呀？这是吧？这里，按着，这里，好，不要害怕。加油啊！加油！估计应该是没了。咳一下就好啦。结束了。哎呀，应该是没了。没有了。哎呦喂！可怜的宝宝，现在做完雾化，宝宝已经睡着了。今天呢，做雾化比昨天还是好一点的。昨天真的是用尽吃奶的力气在哭啊，整个脸都哭红了。今天呢，找了个小玩意啊，分散了一下他的注意力。宝宝生病真的是太遭罪了。我现在每次看到同龄健康的宝宝，我真的好羡慕啊。宝宝呢，本来就是吧，你只要每天开开心心的把自己吃得胖胖的，是吧？所有人都会非常开心。但是我的宝宝，隔三差五就要跑医院了，身体状况一直都是这样，真的，身心疲惫啊！为什么宝宝要遭这份罪啊？如果可以，我真的非常愿意承担宝宝那份痛苦，只要能看到他健健康康的就行了。我也看到很多人评论都是讲，我养个娃怎么这么难呐，一直在抱怨。其实你们根本就不知道我经历了什么，从出生到现在，真的，宝宝生了太多的病了。我从县城里面是吧，看到市里面医院，然后再跑到省医院，现在回来还是隔三差五的，还是要进去医院。得亏要媳妇是护士啊，在治疗护理方面呢，真的。我媳妇呢是发挥了很大的作用，媳妇上班了，我自己很多东西我要自己把它弄懂，每天吃的药啊，然后做的雾化呀，什么东西，反正还是得靠自己。养孩子真的太不容易了，宝宝健康真的太重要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。